主席，我们请林部长。好，请林部长。部长好，很辛苦哈。好，今天呢，大家都在讨论这 WHA 的问题了哦。那以时代力量的立场哦，其实针对于说这一次部长哦在 WHA 的这个演讲当中没有讲出台湾这两个字哦，那只讲出了中华台北，其实时代力量之前已经讲我们是蛮遗憾的，然后其实也是蛮令人失望的哦。但这是就事论事啦哦，其实台湾现在大家的人民哦，其实大家都期待就是我们是能够真的用台湾这两个字来代表我们全台湾的人民，然后所以这件事情哦，我这边还是代表时代力量哦，再重申一次，其实我们针对这件事情还是表示遗憾哦。但是呢，其实也是要肯定啊，这次卫福部也是有努力啦哈，就是要就是去除这个一中的一个政治框架哦，这部分我还是给予肯定啦哦。但是哦，其实我觉得这次开会，今天开会开到现在，我觉得是蛮有趣的。然后刚刚这个蒋委员问你说，你为这次的出行哦打几分哦，那你就要交给人民来打了哈。但是呢，我觉得这次哦，虽然这个没有讲出这个台湾这两个字，我们当然是不是很满意哈。但是呢，您这次呢的这个策略哦，如果这是一个策略哦，让中国国民党哦开始捍卫台湾的主权哦，那我真的是要给你肯定了哈，因为很难得了哈，我们现在中国国民党哦会这么的哦在乎台湾这两个字了哈，然后愿意跟哦民进党跟时代力量站在一起哦，这其实我是。如果是这个策略的话，我觉得其实还蛮赞同你的啦齁。好，那今天这个政治议题哦，我想说已经前面讨论了很多，那这全台湾人关心的议题也不是只有这一个啦齁。那所以我今天要回到一些我们比较民生相关的一个议题来跟您就教哦。今天哦，在你们的这个报告里面哦，在28页里面有提到这个社工的问题啊。那上个礼拜部长，我不知道因为你回来已经是礼拜五的时间了哈，那我不知道你有没有注意到一件事情，然后就是上礼拜在一个台中市议员哦，他批评说社工像死人一样哦，像僵尸一样，这个议题不知道部长你有没有听说？我有看到，但是没有很仔细的看。好，那这个议题哦，其实是他是在质询的时候哦，针对这个社工的问题去质询这个台中市的社会局长哦，那他当然就是他用了这个比较不适当的一个言语哦来指责这个社工啦哦，那当然是很多的一个民众都觉得不是非常妥适啦哦，那不止民众哦，其实台中市长也是针对这样子发出了一些声明哦，来支持社工啦。那您是卫福部长嘛哈，也是这个社工的大家长。那我想要请问一下哈，您针对这件事情，您的态度是怎样？我们希望用理性沟通来取代这个暴力。OK， 好。那因为哦，其实我们看到这件事情之后，卫福部哦只发了一个很温和的一个新闻稿哦，就跟你讲的一样哦，我们呼吁尊重社会工作专业，好，那理性沟通取代言语暴力啦齁。但是我是觉得这一篇的这个新闻稿有一点太过于温和了啦齁，因为其实社工人员其实在现在的工作上面他是扮演了一个非常非常吃重的一个角色哦。那这边我要问一下哦，部长你知不知道就是蔡总统的这个就职演说的五大承担的第二项是什么？好，来，部长，我跟你讲，是强化社会安全网。好，那强化社会安全网的话，其实社工就是我们这个战斗部这个部队的第一线人员，然后，那你知不知道说我们现在社工人员的这个人力的一个问题，其实非常严重哦。一位社工哦，他服务多少的人，部长你觉得是比较适当的？这个部分我会请这个理事长来回答吗？好，来，理事长。委员好。谢谢委员对我们社工人员的一些关切跟垂询哦。我想在确实社工人力的问题哦，一直是以来我们一直的努力的一个方向哦。那在最近我们事实上为了增加这个社工人力，有一个社工人力配置的禁用这样一个计划。那我们当时考量的一个比例是以1:5000左右这样的人口服务人口来做拟定。嘿，好。好，所以你们的目标是1:5000，那现在的状况是？目前是我们从100年开始哦，
到现在105年，从过去14000多，现在已经降到7000多人。Okay. 那我们还在努力当中。好，那你说的1:5000这样的数字，来那个部长，你觉得合理吗？就适合吗？还可以再努力。好，来 我跟部长说哦，欧美日等先进的国家哦，它是一位社工大概是服务400到500的这个民众哦，所以如果你用台湾哦，你要到5000，其实我觉得有一点让人家觉得有点害怕啦哦，我是很害怕，如果是用这样的方式哦，这个社会安全网哦，它到底能不能补上去？我觉得这是一个很大的问题啦哦。那就以这一次台中市的一个案例哦，台中市的一个案例哦，每一位社工哦，他所要服务的人口是9889人。好，那它其实是台北市的2.1倍。但我要讲的是哦，台中市它是6都，好、哦，它是直辖市。但是他的人力就这么吃紧了，那我们可以想见其他的县市哦，他的一个这个社工的人力是什么样的一个状况哦。那针对这人力的问题哦，除了刚刚在报告里面讲到104年的这个人力禁用计划之外哦，接下来你们还会做什么样的努力？谢谢委员。我想目前哦，我们除了用社工人力禁用配置计划，这是它有它的意义哦。一方面除了增加人力之外哦，过去早期我们第一线的社工几乎都是约聘社工，而要展现整个服务这样的一个公权力，其实纳入编制是非常重要的。所以第一个怎么样去增加这样的社工人力，除了我们现在社工人力禁用配置计划的努力之外哦，那在整个阶段性任务尚未完成之前，当然还要持续的努力。那我们现在也会用我们的公财或者公预算接用计划型的来补充这样的能力，那第二个也会去检视整个一个社工能力的一个合理的配置，那加强整个社工训练跟培力它。对，好，那我觉得这件事情哦，对我来说，我觉得是蛮重视的一件事情哦。那我也知道说，其实社福在整体支出来讲是蛮庞大的哦。那过去可能都是比较多的预算会是用在津贴的补助上面哦。但是我其实在今年这个之前，我们的这个委员会其实已经有很多的讨论哦。那我其实很多委员都表示说，这个社工人力不足的问题哦，希望就是下一个年度哦，这个年度啦，就是我们下半年在编预算的时候哦，如果我们真的觉得社工对我们非常的重要，请把人力跟预算提出来，我们希望好好的把这个漏洞补起来。那这是我再次提醒我们卫福部的一件事情。那再来我想要问一下林部长，其实我们之前讨论过很多次这个医生纳入劳基法这个问题，然后那部长你之前也有说要4年，那经过这段时间您这边有没有新的想法针对这个年限？对，这个我是提到4年把住院医师纳入了，但是如果只纳入住院医师没有把这个受病的就是主治医师纳入的话，这个年轻的主治医师会非常累，而且会离开医院，所以我们的急重难症可能没有办法照顾，所以其实最好的还是一起进入。那所以我5/20交接当天呢，就成立了这个委员会了，就是这个医师劳动条件的促进的这个委员会。那下面三个组，一个就是劳动法规的组，一个就是人力组，第三个就是医疗政策组。希望这些都是有非常大佬来协助这个，不管不只是医师，受雇医师全部纳入这个劳基法。我在WHO的演讲特别提到这一点。好，那所以时程部长，你有就是心里面有调整过吗？越早越好，但是这个如果整个这个要配合整个医疗的改革，如果医疗改革没有跟得上这个脚步的话，所以台湾的医疗是一个灾害，所以要同步在进行。好，因为是这样哦，部长，当然是如果说整体的一个规划，当然你认为说要一些时间，我也可以理解了哈。那当然也有一些团体他认为说，如果我们用劳基法的88(1)哦，去透过劳资的一个协议哦，来缩短这个时程哦，那你觉得可行吗？这个这个先决条件本来就是劳基法84条之一的责任制一定要进来，那所以这个公司是可以做协商的，但是如果只是一部分的医生进来，我
我现在的想法还是最好是一起进来，那一起进来就把刚才的配套一起做好，然后再一并进来。好，那部长谢谢哦。那因为下礼拜就会举办这个公听会了，然后那我希望说到时候公听会各方的意见哦，请卫福部一定要来做一个参考哦。那最后我要问一个问题，就是之前哦蒋部长哦，我们前部长他有支持说互并比路法，那您的态度是？互并比路法是一个事实上最重要，现在已经在做了。互并比跟这个健保的给付做联动，那目前已经在做，而且我觉得最重要的是这个联动哦，要进这个比例啊要扩大了，因为现在只有很少的比例进去，我想效果不彰。我一直支持这个。改善这个我们护理的劳动条件。好，来部长，我要跟你讲的说哈，现在是评鉴有在做了哈，但是因为其实我们现在是希望就是它能够入法哈，然后这件事情呢，其实我们之前审查预算的时候已经我这边有提过一个主决议案哦，那也希望说就是卫福部要提出一个完整的一个报告，那里面要有就是建议要有数字跟具体的建议，那这部分也请部长多加关心，能够尽快的提出。好，谢谢委员。好，谢谢洪慈庸委员。